去年，这个剧组就召开了新闻发布会，宣布要开始拍摄这部剧。这部剧啊，就在《三生三世》之后就宣布开拍，明显是感觉到了这种仙侠题材的玛丽苏电视剧有很大的市场。再看导演和编剧都是这个行业的前五十，质量应该可以。而且加上杨紫之前也演过几部古装剧，再加上邓伦的颜值，这部剧应该是没问题的。我们大家都知道，其实拍戏是很苦的，但是在拍戏期间能和小伙伴一块玩耍也是极好的吧。所以今天小编就给大家分享几张幕后的片场图片，看看在这部剧中他们在片场到底是干了些什么。这张图应该是导演在给两位主演在讲剧本，教他们怎么去表演这场戏。导演摸着胸口说，怎么样，把感情推到极致。然后杨紫拿个小风扇看着邓伦，他好像是在问邓伦听懂了吗，而一旁的邓伦在很认真地听着，若有所思的样子。再看导演长头发配上白色眼镜，也是个性情中人啊。不过这张照片真的还是很有爱的。这个是媒体的探班采访了一下作为女主演的杨紫，她也是狠狠地夸了导演一波，真的是很优秀。还有一个事情，那就是她在拍这部戏前，为了更好地演绎这个角色，就狂瘦了18斤。说真的，还是挺佩服她的，这一波真的很敬业。从宣传照来说，她真的是很漂亮的，但是看过了这个影片之后，感觉演技还是可以的，但是就感觉缺少了点什么，可能是一点点的仙气吧。所以有很多网友表示啊，看着有点跳戏，和小说里的那种宛若仙人的那种真的很不像。但是每个人都会成长的嘛，也是希望在几集之后会给我们惊喜啊。没错，您没有看错，这就是那个导演，那个摸着胸口叫到杨紫的导演，哈哈哈，他好像在叫杨紫该怎么样能有感情的去牵着邓伦的手。杨紫也是听得很仔细，只不过邓伦看起来一脸懵逼啊，导演也是一个眼神回过去，很霸气啊。最后大家看一下后边那个穿蓝衣服的小哥哥，仔细看看他的表情，再加上动作，就是有种吃瓜群众的感觉，就是看导演有些轻蔑啊。导演可别忘记了不给他鸡腿哦。到现在小编写这篇文章，这个剧才更新了4集，但是他的热度还是蛮高的，确实也是个现在比较流行的题材吧。